在北京的西北郊有一座清静的寺院，名叫大觉寺。每到初春和深秋，这里的玉兰和银杏都会吸引众多游客。大觉寺始建于辽代咸雍4年（1068年），寺院依山而建，是北京少有的坐西朝东建制。进入山门后有2座碑亭，非常巧合的是，2座碑亭，一座是明代的第5、第6两代帝王宣德和正统2位父子皇帝所建，一座是清代的第5、第6位帝王雍正和乾隆2位父子皇帝所建。大觉寺在明清2朝多次重建扩建，得到了皇家的巨大支持，成为西山一带有名的巨沙。主要建筑由中路寺院、南路行宫和北路僧房组成。中路为6进院落，包括山门、碑亭、功德池、钟鼓楼、天王殿、大雄宝殿、无量寿佛殿、大悲堂、舍利塔、龙坛、龙王堂等建筑组成。大觉寺的风景以8绝为胜，分别是古寺兰香、千年银杏、老藤祭柏、蜀里祭柏、灵泉泉水、辽代古碑、松柏抱塔、碧韵清池等。大觉寺的玉兰花与法源寺的丁香花、崇孝寺的牡丹花一起，被称为北京3大花卉寺庙。在大雄宝殿前悬挂着乾隆皇帝御笔所赐的无去来处匾额，出自佛教典籍《摩诃衍论》，诸法不动，无去来处。金刚般若波罗蜜经，如来者，无所从来，亦无所去。无去来处可指在心中忘掉本色，达到一种无去无来的境界。在无量寿佛殿前悬挂的动静等观匾额，同样为乾隆皇帝御笔。雍正皇帝曾作诗：动静原一体，是非无二心，不空亦不有，无古亦无今。乾隆皇帝认为动静是相等的、相对的，动即是静，静亦是动，动中有静，静中有动，所以观察事物对它的动与静应等量齐观，对待事物要有平等心。极为有趣的是，这块匾也可以反过来理解，即观等静动。意思是，当我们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不要着急去做，先观望，等待时机，静心思考，三思而后行。在无量寿佛殿前的左右各有一株银杏树，北面的一株雄性银杏，相传是辽代所植，距今已有近1000年的历史，故称千年银杏。辽代银杏王。银杏树高30米左右，远远超出大殿的顶部，浓荫遮盖了大半个院子，树干之粗需要6、7个成年人才能合拢。每逢深秋，这里都会吸引众多游客拍照打卡。穿过大悲堂侧面的小门，沿青石板路向上攀援，进入大觉寺第5进院落。此处与前面的佛堂殿宇形成了鲜明反差，嘉陵舍利塔跃然出现在视线中，矗立于寺庙中轴线上的最高点，是一座佛教覆钵式白塔，砖石结构，分为地宫、塔基、塔身、塔刹4部分，塔高约15米，下有8角须弥座，中部是圆形塔肚，上方是细长的象轮，顶上是有宝盖。塔座为8角形，正面朝东，正面有验光式塔门。塔身上面的香轮共有13层，最上面是华盖，华盖下悬有风铃8个，微风中风铃清脆摇响，透出禅意绵绵。大觉寺的美是一种特殊的美，在这里不仅远离都市的喧嚣，让人们能静下心来思考人生，更能和寺院内的小生灵互动，感悟生命的美好与珍贵。人类何尝不向往自由自在的生活，像小生灵一样无忧无虑的生活？来到寺院中静静的思考，既然来到了这个世界，就要活得多姿多彩，就像树上结满的果实，待到人生暮年时，回望此生皆有收获，不留遗憾。